来了，他来了，苏雨。王涛 CP 特技他真的来了，备好碗筷，开饭了。戏耍后的王涛疲惫地回到家中。为什么三番五次被他戏弄？为什么总是我？一手团结就是力量，我居然跟唱的那么起劲。王涛在无尽的自责中进入梦乡。这是哪？我怎么来到婚礼现场了？我擦，新郎胸花什么鬼？我都没有谈过对象，怎么我就成新郎了？突然，一阵熟悉的声音传入耳中。小涛涛，我操，苏雨，你怎么在这？不对，我特么一定在做梦。王涛睁眼闭眼。小涛涛，这次是你跑不掉了。苏雨，哪都有你，在我梦里，你还想羞辱我不成？王涛快步走到苏雨面前，两人的距离仅仅只有一根手指的距离，王涛甚至都能感受到苏雨的呼吸。不好意思，有点情不自禁。我操，不对，苏雨，今天你跑不掉了。都这个时候还想抓我？难道羞辱你还不够吗？亲爱的王涛先生，您愿意娶苏雨先生为妻为夫吗？我一个冰冷的东西顶在王涛的腰上。王涛追不惯，你最好想清楚再说。你做梦，苏雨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那就没得谈喽。苏雨扣动了扳机，砰的一声，王涛应声倒地。王涛突然坐起来。我真的实在做梦。我想说，我愿意，还好是梦，要不就太可惜了。王涛躺在床上，回想着和苏雨的点点滴滴。我在25集说对苏雨有莫名的感觉，不会是我喜欢她了吧？难道我弯了？王涛想着想着，又一次进入梦乡。一阵急促的敲门声传来。谁呀？王涛追不惯，你不是一直都想抓我吗？王涛嗖一下跳了起来，冲到门口，打开门。突然，一个冰冷的东西顶在王涛脑门。苏雨，你要干什么？这可是我家，你这是私闯民宅，我报警的。不对，我特么就是警啊！王涛追不惯，你叫吧，叫破喉咙也没用，只会让我更加兴奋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只想好好睡觉。你说什么？好好睡觉。最后2个字，睡觉。对喽。苏雨，你别闹，我的意思是我自己睡觉。王涛追不惯，不瞒你说，我也不想，但太多粉丝想看到现在这一幕了。你别冲动，有事好商量。我现在还是个孩子，给老子装嫩，老子现在就毙了你。不是装嫩，我是那个意思，就那个，你懂吧？哎呦，看不出来啊，小涛涛，小雏鸡啊！王涛眼看已经无力阻止，只能放纵。来吧，为了宠粉，豁出去了，来吧。苏雨和王涛的距离越来越近，王涛已经紧张地闭上双眼。突然，一阵急促的敲门声传来。谁呀？我擦，又他妈做梦了。外卖，外卖。忘球了，睡觉前点的外卖。打开门，突然，一个冰冷的东西顶在王涛头上。大哥，你要啥你说，我都给你，你别冲动，小心走火。小涛涛，原来你好怂啊！哈哈。苏雨，你特么这是演的哪一出？不对，这场景怎么这么熟悉？我还在梦里。不对啊，我的确点了外卖的。王涛追不惯，怎么不追我了？回家躲着睡觉了。你用这个顶着我，说什么都行了。哎呦你好牛，小涛涛。苏雨放下枪，王涛快速上前就要抓苏雨，苏雨一个闪身躲过，随后抓住王涛手臂，一个过肩摔，把王涛摔床上。苏雨，你这就不能温柔点？是不是觉得对你好点，有点得寸进尺了？我很好奇，21集的时候绑了我，为什么对我什么都不做？我操，小涛涛，你好欠哦，是不是就想我对你做点什么？大哥都27集了，粉丝都着急了，你再不对我做点什么，还能说得过去吗？这好吧。苏雨含情脉脉地走向摔在床上的王涛，其实苏雨也在做心理建设，他也是第一次啊。的确，都27集了，忍了，我的清白啊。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。突然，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响起。为什么总是到关键时刻敲门？不对啊，苏雨呢？这连环梦。外卖，外卖。又来了，这次，你别想了，这场景我都经历2次了，不会再给你机会了。门打开后，王涛躲在门后。先生，王涛闪身来到外卖小哥身后，一个手刀打晕了他。王涛把他拖到屋里，不断在他脸上捣弄着什么。很快，苏雨的脸就露了出来。哈哈哈，这下可是让我抓到了。苏神终将落幕啊，完结了，结束了。苏神倒下了，不过等他醒来，迎接他的是掌声和金钱。别忘了，苏神可以直接进体制内的，好羡慕。没得看了，王涛一定会打电话给上官月的，可惜了。王涛把苏雨抱到床上，仔细的上下打量起来。怎么会有男孩子长着如此俊俏的脸庞？一个大学生是如何做到戏弄我的？王涛追不惯，
你很想知道吗？来，凑近点，我告诉你。苏雨的声音好像有一股魔力一样，吸引着王涛一点点靠近。小涛涛，我兑换了神级操控术哦。原来你这么好骗，我以为你会打电话给上官月，没想到你想占有我。我可是一个主动的怪物。越来越近，王涛不断挣扎着要挣脱，马上就要破防的时候，突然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响起。我特么谁呀？外卖，外卖。扔了吧，赶紧给老子扔了，我不想见到你。门口的外卖小哥一脸懵逼。今天午饭有了，谢谢小涛涛。第7 CP 番外篇完结。感谢粉丝宝子们支持关注苏神来了，我们俩会继续按照原文故事线为粉丝宝子们献上精彩的你追我逃。我真的不想被你戏耍了，快让我抓住你了。好了，这次番外篇结束了，我俩仅代表苏神来了主创感谢各位宝子的一路支持。这本一定能做到完结的，请一直关注支持我们哦。让期待下一期的 CP 番外篇吧。主创说了，粉丝过10万，第2期苏涛 CP 番外篇奉上。